参见王上。本王早前说过要封你为上将军，却因为庆典一事一再拖延。如今他们定然觉得设置天官署是一件大喜事，那本王就再加上一件，也算是双喜迎门呢。王上，属下担当不起此等要职。本王说的话就是天意。 本王说小契丹的起，你就担得起；本王说你是上将军，你就是上将军。王上，属下此生为王上之命侍从，纵使肝脑涂地，亦难报君恩。本王最不爱听你说这些死死生生的话。你的忠心，本王知道。甚好。 本王亲自替你更衣，王上，这万万使不得。本王说使得便使得。